水警为九棵树认衰，法官赞：警长有冇嘢讲啊？谢启贤细细个就以当差为目标，做咗水警之后心感光明。但喺6月24日，佢邻居出街见九棵树都好地地噶，点知翻屋企之后全部都被人破坏。翻查 CCTV 嘅发现系水警做噶，就报警。水警就话经常有枯叶整污糟啲地方。寻日求情话加入警队10年，上司加去78次，都系见到屋企外面好乱好污糟，担心整到两个仔仔嬲到犯案。已婚嘅佢好担心冇咗100几万长房，又惊案底影响同老婆阿仔移民加拿大，而家已经知错悔改，寻日承认认为裁判官力赞佢态度正確，坦言惋惜社会少咗个好警察，又话香港天空海阔，有乜比唔上加拿大啊？轻罚佢5000蚊，仲提醒佢唔使坐监，罚款唔过1万，案底3年之后就会自动取消噶啦。